为什么雷公禅村会频频遭受雷击？专家说，首先这和季节性有关。这个雷击高发期是在什么时候啊？像我们江西省的话，都是在春末夏初这段时间的话，就是比较多。这是其一，这个时候受这个系统性影响的雷击比较多。那么第二的话，就是在盛夏，这个相对来说这个雷击也比较多。专家说，江西省本来就是雷电灾害多发省份，雷电已经成为气象灾害的第一大杀手。据不完全统计，江西省去年夏季检测到的雷电现象共有4万多次。仅4到7月3个月的时间，就有53人被雷击身亡。江西省属于雷击高发地区，除了气候因素以外，造成雷公禅村雷电汇集的另一个主要原因就是地势。是这个我们雷公禅来说呢，它是一个风头，而且呢也是我们南充这个作为这个范围来说，它是一个制高点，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它是个雷击多发的一个点。从地理位置上来说，雷公禅村位于这座山的山顶，也就是这片地方的最高点。同时山顶上又形成了一个低洼的盆地，而村子恰好就处在山顶处盆地的位置。空气到达这里后很容易形成对流，雷电到达这里后就会形成雷击点，村民就容易被雷击中了。所以雷公禅村为什么几乎成为无人村也就不难理解了。面对这些因素，难道只有抛家舍业才是村民的唯一出路吗？防雷意识是最关键的。专家提醒，在农村地区有很多做法会导致村民遭受雷击。首先让我们来寻找一下王家里老人的爱人遭受雷击的原因。这个房子靠着这个大树特别近，越容易接受雷击。啊，在接受雷击的过程之中，它这个大树的根部，这个雷电里就有一个释放过程。当时那个王家里的爱人雨天回家的时候，这个鞋子已经湿了，就往那个灶面前一坐的时候呢，那么两个脚之间有一个这个距离，那么这个雷电的释放过程之中，这个很可能就是因为这个两个脚的这个电位差，对人产生了极大的伤害。王家里的爱人在遭到雷击之前，先是弄湿了鞋，然后走进离大树很近的房间，最后双脚分开放在地面上。这些举动都是导致他被雷击致死的原因。那么安全的做法应该是怎么样呢？如果家里有这个木凳，就最好坐在木凳上，是吧？坐在木凳上的话呢，就是两个脚能尽可能的就是并拢或者是悬空，这个相对来说就安全很多。那么人最好就是不要靠着这个外墙。专家说，雷雨天正确的做法应该是这样，坐在木凳上，不要依靠墙壁，双脚合拢，并且离开地面。让我们再来看看啊，为什么王家里老人会遭遇4次雷击？难道真是他命中注定？一种巧合，他处于这种雷击点的附近的这种巧合性比较大。那我问问您，像王家里被电击那次和这个灯泡有什么关系啊？这个有很大的关系，在这个雷云的情况下呢，这个像这个村盘上的这个电源线呢、啊，都是架空引路的，到各家各户的。那么在这个雷云的情况下呢，这个电源线很容易引入这个雷电波，雷电波引入以后，那么人正好通过这个电灯泡这附近的时候，那么这里有一个高电压这个击穿过程，所以说这个就是很容易对雷，这个雷电流对人产生这个放电。在农村很多地方，电线都是这样架空引入，由于没有接地线，遭受雷击的几率就增加了。即使不直接接触电器，照样有被击中的危险。因为我又是1.6米的个子、也就是它这个灯泡也就是1.75米的样子、是吧？对。像它这种设计合理吗？这个是不太合理的，最好离这个电器啊要1米左右一远，那相对来说比较安全一点。最起码的就是说这个保护接地都没有，还有一根火线一根零线，然后一根保护地线，这根保护地线就起到就是一个过压保护的作用。让村民改变电线架空的情况不太容易，但是要在家用电器上接根地线是没有问题的，这样就会减少遭遇雷击的危险。另外专家还发现了一样东西，
它也可能会导致人体被雷击中。这样东西就是水管。雷雨期间的话呢，使用这个也要做一定的这个注意，因为这个水管在这个雷云的情况下也容易感应这个雷电，那么通过这个水管呢，它会传到室内，那么就是说在雷雨的情况下最好不要去使用这些自来水，那么就是说人不要去接触这些自来水管，所以相对来说就安全的多。和王家里的爱人相隔50米远，同时被击中的祖孙二人，他们又是为什么会挨这一击呢？像这一户人家的话，他这个处的地理位置是一个有利这个雷击的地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这个房子是建在这个山体上，那么这个山体前面就是农田，正好这个山体跟农田的话，它的这个土壤电阻力啊是有一个明显的变化的一个过程，那么这个农田的土壤电阻力是很低的，山体的土壤电阻很高，在这种地方的话，雷击是具有一个选择性的，那么在这里是很容易遭受雷击的。专家说，农田的电阻率低，山体的电阻率高，在这样落差大的地势边缘盖房屋，是导致祖孙二人遭受雷击的主要原因。像这家人在当初建房时，就是没有考虑到雷击的危险，所以现在只能搬离家园。现在我们终于弄明白雷公潭村的村民为什么会纷纷搬离家园，致使雷公潭村几乎成为无人村。雷电击人啊，并非看他为人的善恶。雷电击中任何建筑物的时候，都会严重破坏建筑物或者是内部的电气设备，甚至威胁到人的生命安全。所以呢，在夏天多雨季节来临之际，我们特别提醒乡村百姓要防患于未然。